大家好，我是自驾游的三妹，我现在在内蒙的赤峰，今天去了一趟赤峰的达里湖。之前在视频上看别人的达里湖都是这样的，这样的，还有这样的，但是我去了达里湖是这样子的。有人。风太大了！我炸了！大哥，懵了吧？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来到达里湖这边之后，突然就8级大风，不敢往前走了。现在停在这个院子里，那个风都吹得我的这个车都在晃。要是上路的话，我估计这个风会把我的车吹翻哦。路上也没有车，没有车子在行驶，外面连个人都没有。真的前2天都没有看天气预报，不知道会有这种突然就这么大的风啊！哼，被困在这里了，都不知道怎么办。现在停在达里湖的附近一个小镇上。我现在停的这个地方是前面这个房子是个派出所，然后停在它的后院，这旁边都有堵墙挡着，这个车子都还在晃，特别大的风啊！今天啊，外面的话都是风沙，然后这个地方还稍微好一点，没有那么大的风沙。这风呼呼的在吹，太吓人，真不敢往前走了。外面也没法吃饭，都到车里面来吃饭了。幸亏这个车的空间够大呀。这个是清炒肉，这是剩菜，这个还是之前在西藏买的牛肉酱，炒鸡蛋。失算了，朋友们，来到赤峰之后，这边8级大风迎接我呀，8级大风伺候我，真是太意外了，给我这么大的惊喜。风沙都给我喝饱了。本来打算要去锡林郭勒大草原的，现在估计路线的话要改变一下了。这个地方跟锡林郭勒那个地方这几天未来的很多天都是很大很大的风沙，所以现在再重新规划路线，看看接下来路怎么走。然后这2天还不能动了，被困在这里了。过2天再说吧，后天之后风会稍微小一点。太意外太惊喜了，真的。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明天见了朋友们。